欢迎来到贝尔的厨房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做食疗菜谱芥菜鸡汤。取约300克芥菜叶，用清水洗去菜叶上的灰尘与杂质。将洗净的芥菜叶切成大块后，放置一旁备用。姜切片，约需5到6片。煮1锅水，水滚后，将约3只棒棒腿分量的切块鸡腿肉放至滚水中汆烫。汆烫约1分钟后捞出。另煮1锅水，水滚后放入汆烫过的鸡肉，续煮至鸡肉到7分熟。鸡肉煮到7分熟后，放入姜片及芥菜叶。枸杞也放进来。之后盖上锅盖炖煮。炖煮约5分钟后，掀开锅盖，用筷子测试芥菜是否已经熟了。像这样，筷子很容易穿过芥菜叶，就是熟了。最后加入1小匙盐调味，试喝看看味道。汤的味道刚刚好。芥菜又名薏菜、大菜、芥头菜，台语叫挂菜，具有治疗头痛、感冒的效果。民间常用芥菜来退热、发汗。这道芥菜鸡汤对寒痰、咳嗽及胃痛有治疗的功效。使用材料会放在影片后方及说明栏。别忘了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并开启小铃铛。